哎，来这荒郊野岭的干什么呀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这才是研究植物的好地方。这里树的症状应该跟你们那儿的差不多，先看看，回头再想办法医治。 尸骨啊，怎么样？这边症状跟你们那边一样吗？挺像，看来是同一种病。我爹还想在这建药厂呢，看来是有风险啊，我得赶紧回去跟他说一声。好，那你先回去吧，我再查一查。 说个事儿，干嘛搞那么神秘？坐那好好说去。你听我说完。我听乔振天说呀，那天晚上木星辰进你屋，偷偷亲你了。什么？我告诉你啊，木星辰这个卑鄙无耻下流的人，你赶快把他给我赶出去。嗯，兽医他竟然敢骗我，他回来之后，我绝对不让他好过的。 过去，过去，过去。你怎么了？我的腿。腿疼？那你家住哪儿？我送你回去。 没事吧？没事。我的腿，我的腿好了，谢谢你。 上次去叶家提亲那事儿怎么样了？聘礼都送到了吗？没见到，叶秋实不在家。不是明明跟他说好了要去提亲的吗？怎么又不在家了？他根本就不想跟我们乔家联姻。岂有此理！你是警察局长，心思多放在工作上，整日沉溺儿女私情，有什么出息？ 听见没有？听见了。哎，啊。
哎，齐飞，你去牢里给我找到那个祝小山，然后告诉他，我有一个让他戴罪立功的机会，看他珍不珍惜。你喝水。你的眼睛怎么了？是我妈去世那年瞎的，已经很久看不见东西了。那你家里还有其他人吗？我还有一个哥哥，不过他进监狱了，现在就我一个人生活。那我给你看看眼睛吧。我家穷，没钱治眼睛。你今天帮我把腿治好，都不知道怎么报答你。这个你不用担心，我免费看病，但也要分人。我给你看看。不是太严重，还有的治。这样吧，我今天是没有办法给你治眼睛了，我先回一趟医馆，拿些草药过来，你按时吃，然后我再过来给你治眼睛。